就是视频中的这位农村小伙，他被称为当代鲁班。他凭借精湛的木工技艺，做出一件件有趣实用的木工作品，走红网络。你瞧，他不仅能用木头打造出价值千万的木质劳斯莱斯，而且还能用木头打造私人直升飞机，甚至还可以用木头打造出传说中的木牛流马。令人惊叹的是，这些交通工具不仅外形炫酷，而且还可以跑起来。网友们看后纷纷为他那奇思妙想和出色的动手能力竖起了大拇指。这位小伙名叫毛凤祥，来自贵州遵义的一个小山村，今年30岁。据了解，因为小毛的爷爷是村里有名的木匠师傅，而小毛从小就跟随着爷爷一起生活，因此小毛在爷爷的言传身教下，把传统木工掌控得游刃有余。起初他只是做一些生活中常见的生活用品，比如给奶奶做的洗米神器、搓衣板，给女朋友做的时尚包包、木质高跟鞋。后来他就开始给孩子做玩具，从婴儿车到蜗牛车、横着走的螃蟹车、会走路的鸭子车等等。他还给自己的妹妹制作了一辆儿童版的奔驰大 G。这些有趣的木质儿童玩具让他在网络上迅速走红。后来他更是拓展思维，什么木质自行车、木质跑车、木质滑翔飞机，甚至是木质航空母舰模型，都被他用木头一一做了出来。也正是凭借这些天马行空又贴近生活的创意木工作品，让他获得了广大网友的喜爱和一致好评。那么看了这个视频，你觉得这位小伙的手艺如何呢？